今天我们来开箱一下荣耀手表 GS3，这也是荣耀推出的最新款的智能手表。好，我们开箱的是环球远航款，应该是有一个充电底座。里边是有说明书，我们就不说了。分体式设计的充电底座我还是比较喜欢的，因为我玩智能手表其实应该已经玩了有几十款了。我不喜欢的是那种连体设计的，连体设计的你要出去的话，你必须就这一堆都得带着。但是这种分体设计的话，其实我们要出去的时候，只要你和手机带着是同一根 Type-C 的线，或者是你用那个笔记本，现在很多也是 Type-C 的充电线，你只需要带着这个小底座就可以了。环球远航版这一块是竞速先锋版，然后还有我手上戴着的这个流光经典款。竞速先锋呢，其实它是氟橡胶的表带，然后金属的卡扣，整个设计呢要更加动感潮酷。环球远航呢采用的是 Nappa 头层牛皮的蓝色表带，然后亮银色的表壳和金属的表扣，整体给人的感觉呢更加的浪漫时尚。而我手上戴着的这款流光经典款呢，也是 Nappa 头层牛皮的表带，只不过表带是棕色的，然后玫瑰金的表壳和表扣，整体显得呢则是优雅商务范儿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三款手表呢，其实它的表壳采用的都是 316L 低碳金刚表壳，还是非常有质感的，而且它的厚度呢只有 10.5 毫米，重呢如果不带表带的话是44克，佩戴是非常的舒服的。另外这款手表呢是配备了一块 1.43 英寸 AMOLED 的屏幕，像素密度达到了326 ppi， 还是非常细腻的，而且亮度呢也非常高，达到了1000尼特。还有100多种的个性表盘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想要把自己手机上的照片当成表盘的话呢，也可以使用一碰传表盘，把这个照片设置成我们手表的表盘，操作还是非常的简单的。功能方面，这款手表呢其实是首款搭载了8通道心率 AI 引擎的智能手表，相当于是给 AI 心率模块呢自带了8倍镜，让心率监测更加的准。除了心率监测以外呢，血氧饱和度、压力、睡眠、呼吸训练、海拔、气压计也都有，还有 NFC 门禁卡、支付宝、遥控拍照、独立音乐播放，这些我们生活上常用的功能该有的也都有了。而且这款手表还支持独立连接蓝牙耳机，功能还是比较丰富的。定位方面，这款手表其实做到了5大卫星定位系统加双频 GPS 芯片，所以说定位能力也是非常的强的。运动模式的话是104种运动模式，除了主流的运动模式以外呢，还有游泳时的心率监测也是支持的，还有新增的跳绳、趣味跳绳和滑雪也都支持。续航的话，这款手表是做到了14天，也是非常不错的。佩戴比较舒适，功能比较齐全，颜值还非常的不错。可以说荣耀手表 GS 是一款设计十分接近传统腕表，但是却能够提供智能化体验的智能手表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关注一下。